今天来教大家零成本做一个小工具，特别实用。干嘛的呢？取断钥匙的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这是一个一字锁，钥匙断里边了，我们把它塞进去，只要是你挂得住的，它都能拽出来，看到没有？啊，这个锯齿咬合力非常好。这是一个10字的，只要你挂住，它都能拽得出来。这是一个卡巴锁，拽出来就可以了，看到没有？那仔细看一下啊，这是什么做的呢？是钢锯条，我们齿是反的，然后用切割机打磨成特别薄的那么一种效果，越薄通用性就越强。你看它只要进去就能挂得住，就能来回拉，这效果是非常好的。